这一天晚上，香香因为太热了，拼命的一直喝饮料，短短的几分钟就把冰箱的饮料喝光光了。我要来喝饮料，哇，冰箱好多饮料哦。好饿。嘿，志文，我回来喽。今天怎么那么早回来呀？没有啊，今天就呦，你又在喝饮料。我很渴啊，而且好热哦，我想要把我们家冰箱里面的饮料都喝光光。你这样子晚上会一直跑厕所？不用啊，不会啦，姐那么担心。我一定会记得，一定会记得起来尿尿。好啦，可以去睡觉了。到了半夜，香香果然一直想要跑厕所，但她却忘了关灯，电灯就这样子一直开了整个晚上。天哪，好想尿尿哦！快点上厕所。舒服多了，我要准备来睡觉了。方之文，起床喽，早上了。你的房间电灯怎么没关？你昨天去上厕所哦？你看你厕所的电灯到底在干嘛？你也没关，你知道这样很浪费电吗？我们要随手关灯，你懂吗？你一早念的我头好痛哦。好啦，快去上班，这次电费你要付哦。真的哦？对啊，不然你这样子都不随手关灯。